我18号领结婚证，19号我买的房子。这么快啊？等于第一天去民政局，第二天去房屋过户。是，他说你适当的拿点钱，把这房子过户到我的名下。啊、我说你拿多少？我说你要叫我拿10万8万，我没有。嗯、他说你就拿4万块钱就行。嗯、这是我答应的。这个是干什么用啊？就是我拿4万块钱，等于他是买的我的名下，把房子等于是换到你的名下。嗯，那这4万块钱他用作干什么了？还债了。那就债务等于是清了，对吗？啊、也没清，又花4万块钱又装修。结完婚以后你们又还了多少债？还了大概4万，但是是谁的我都不知道。他说借的别人的我都完全相信，都是他借的。他说、啊、一条什么都没有、哦、他从来不让人家上我们家拿钱。所以你不清楚他到底借的谁的、嗯、我不清楚都是的、嗯、啊，就办理完了。后续还有什么手续、后续就公证了一个24号房产本下来，25号公证的。公证是公证的什么内容啊？公证的就是说是他全部财产归我所有。因为我们头结婚的时候他就说了，他的年龄不是比我大吗？对啊。他说比方说要是他走在我的前面，嗯，我是不允许再婚的，倒是我老了以后还要到他那地儿去，同意不同意？我说同意。嗯，他说那也公证去。我说那行。结果到那儿人家不同意公证那个、哦、人家说只是公证财产，所以他写的那个就没有公证、嗯、那这个过户也好公证也好都是谁提出来的？过户什么的他也提出来着，他说以后省了到时候我要老了说不了话了到时候麻烦。他说是，嗯，就公证呢谁提出来？公证一开始是我说的公证、嗯、他也同意。为什么要提出来做公证？你看你们啊，从结婚到房产过户到公证、嗯、一系列的所有的这些事都连在了一起，你是担心什么吗？对，我还是有点担心。担心什么呀？嗯，我觉得还是不踏实。好像是不踏实的是他外面的欠债还是什么？嗯，一个是外面欠债，再说你没有第三方啊，我都给了现金了，所以又去加强了个公证，是吗？他们的孩子现在什么主张？有跟你聊过吗？或者你见过他们孩子吗？没有。这个拆迁跟他们的孩子有关系吗？应该没有关系。你觉得就是现在先生在找事儿，是吗？是。